但是我也是真心心悦你。贺楼彻能如此直白地向他表达爱意，能用尽全力去争取，可我只能戴着面具，努力维持着世人眼中正常人的样子，小心翼翼地捂住那些阴暗，终于还是被咽气了。好俊俏的郎君啊！哈，陪本公公玩一玩吧！你还敢挣扎？放手！放手！怎么，这主子不吃，你也不吃了？你怎么来了？我再不来，你们一个两个的，得把自己饿死。主子故意让那个细作说出来，是想让郡主看见他真实的样子。也许他在赌。赌郡主一直都明白，赌他不会介意，但好像又赌输了。可是他从来都不是这副谦谦君子、温润如玉的样子。他之所以成为这样，不过是为了迎合世人的眼光而已。他曾被人凌虐。也凌虐过他人，他被人刺杀，也同样杀过人。后悔了吗？后悔选择太子府，跟着萧星衡。男子汉大丈夫。既是自己选定的路，就要坚定不移地走下去。走吧，吃饭去。我前世今生加一起长这么大，还是第一次看见有人死在面前，而且是以这种身首异处、惨烈血腥的方式。虽然这次萧星衡杀人的时候也是为了救我，但也不至于站在我面前把人弄成那样吧。小姐，刚刚怀流过来说太子殿下今日事忙，让您不必过去了。这还是萧星衡第一次失约，不是吧？
大佬不会是因为我上次直接跑路就跟我生气了吧？这也太小气了。算了，下次见面哄哄他吧。哎，等一下，还有一件事。噔噔，这个可是鹤楼公子送过来的。那，什么呀？特邀郡主再续，同游京城，聊此缘。愉快的周末又没了。我第一次见你，就是在这条街上，那时我还不知道你的身份，但是当时我就觉得，这个女子眼光不错，一眼就知道我是被冤枉的。你当时看起来可怜兮兮的，很难不让人相信你啊。说出来，你可能不信，其实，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就心悦你了。虽然那时候不知道你的名字，也不知道你的身份。那你呢？你第一次见我的时候是什么感觉？我第一次见你，放开！放开！我没有啊！我当时就觉得，这么俊俏的狼崽子就应该在草原上奔驰，被困在这京城中还要被人冤枉，真是委屈你了。我可不是什么狼崽子，我们北穷的儿郎，个个都是孤傲的狼。卖蚂蚱嘞，卖蚂蚱。哎，小姐，来个蚂蚱吧。我买的这个。哎，好。给。郡主真客气，居然给我买礼物。好。想不到郡主童心未泯，还喜欢这种小玩意儿。郡主，若无缘，这怕就是我们最后一次见面了吧？是啊，大理和北穷相隔千里。其实，我一直想问你，若你不是岳西郡主，不是宁王独女，若你们陛下让你联姻，你会选择嫁给我吗？会跟我回北穷吗？不会。为什么？因为不爱罢了。我不过是你年少时路过的一处风景，你可能现在会因为无法停留而感到伤心难过，但当你遇到对的那个人，你就会觉得还好自己当初没有停留，不然怎么看到今后更美的景色呢？这一切啊，都是最好的安排。不会了，像你这样惊艳我人生的人，以后再也不会有了。得君青睐，是我之幸。我以茶代酒，祝君往后鹏程万里，康健无忧。回去再拆。今日一别，千万珍重。虽然细作的事儿已经从萧晴和那里听到了，但鹤楼彻这份人情还真是欠下了。
小姐，怀留在王府后门等您多时了。昨天不是说有事儿不用去太子府了吗？今天怎么又来接了？我也不太清楚，怀留侍卫只说是太子殿下吩咐的。哦，还顺带提了一嘴，太子殿下情况不太好。什么叫情况不太好？你怎么了？你来了。你熬了几天没睡啊？你跟贺洛彻单独出去了。你怎么知道？你派人跟踪我？你找人跟着我干嘛？总不能是你吃醋了吧？他跟你说了什么？他问我要不要跟他回北穹。你要跟他私奔？你答应他了？我不准。待在我身边，不好吗？不能一直陪着我吗？不要走，好不好？他这样看起来有点像发病的样子，虽然但是这副病娇的样子着实有点带感。好，我会一直陪着你，直到不能再继续下去，好不好？好。这就是萧星恒啊，他狠戾无情是真的，对我百般纵容也是真的，他从不欺骗我什么，亏我以前只把他当纸片人，看来我得好好想一想了。醒了。昨晚的话还算数吗？你不怕我了？我为什么要怕你啊？上次在地牢的时候，你推开我，难道不是因为当时你害怕我吗？拜托，我第一次见你就知道你是什么人了，我还会被你吓到？那你为什么推开我？
一句话都不跟我说就走了。大佬，你搞清楚啊！我就是一个没见过什么血腥的女子，任何一个女子看到一个人死在自己面前，都会是这个反应的，好不好？大佬，哎，这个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恶心的我整整3天没有吃肉。我们打个商量好不好？下次你要再在我面前动手，能不能尽量伤口少一点，血也少一点，稍微照顾一下没见过世面的我。好，都听你的。不过我有点好奇，你是真将暗牢里面那个囚犯剥皮了吗？那个人本来是我手下，后来做任务的时候，知道了他竟然奸淫了不少少女，于是我亲手打断了他的双腿，断了他的双臂。原来如此，虽然残酷，但那个人罪有应得。你都问了我这么多问题，那我也要问问你。你真的喜欢贺楼车吗？就见了几面而已，谈不上喜欢吧。不过贺楼彻这个人倒是挺好的。难道不是因为身份的问题，所以你才没有跟他去北琼？我要说是，你怎么办？哎呀，我放着好好的郡主不当，去北琼受气做什么？他们那边虽然有大草原能骑马，但哪能有现在的荣华富贵啊？好大的醋味儿啊！是谁家的醋坛子打翻了呀？那，专门买来哄你的，别生气了。先是唐人，后是蚂蚱，还真把我当小孩哄了。谢谢，我收下了。贺楼彻也有吗？这怎么还攀比上了？没有没有，就你有。哎，我也躺下睡觉。对了，你喜欢骑马吗？你会骑马吗？会骑，但是不精。问这干什么？真可惜。还想着过2天在狩猎会上，我还可以教你骑马。你初学骑马的样子，一定很可爱。等等，皇家狩猎。除了描写男女主你侬我侬以外，好像还提到了太子于此。还有就是狩猎会不久之后，太子就因病薨逝。啊，怎么办呀？这种玛丽苏小说，作者的专注点肯定也是男女主在狩猎时的情情爱爱。这太子遇刺的事太过潦草了。书里怎么说来着？这丫头最近怎么神神叨叨的？狩猎之后就是太子下线，接着就是原男主上位的水剧情。啊，我总不能跟他说，喂，你马上就要死翘翘了，你可长点心吧。谁死翘翘？你给我说清楚。那个萧星恒约我参加狩猎比赛，我不会，我感觉要给我们宁王府丢人了。
原来是这样。你骨子里流的可是本王的血，上场狩猎那可是信手拈来。这你怕什么呀？可别怂，快去吧。快去吧。我去了。小姐，别的公子小姐都出去了，你也出去遛遛马，熟悉一下环境吧。行吧。哦，对了，一会儿狩猎开始的时候，我会同太子殿下一起进去。若我1个时辰内没回来，不论什么原因，你就以收到我求救信号为由，让父王尽命令寻我。小姐，是出什么事了吗？也不一定，只是多一手准备罢了。记住，一定要让我父王多带些人手。我记住了，小姐小心。参见郡主。月儿今日真漂亮。谢谢殿下。月溪郡主这一出场，不知道多少儿郎要被勾了魂去。先前对我三皇兄痴心不改，现如今要用这一套勾引其他男人对他刮目相看，真是个草包。之前一直说心悦于我，转眼却态度大变，如今还如此招摇过市、招蜂引蝶，不知廉耻。他把我当什么？宁初曦，你是不是疯了？我看你才是疯了。你可知鞭打皇室是什么罪？那你可知射杀当朝郡主是什么罪？郡主此言差矣，三殿下只是一时失手，无意冒犯郡主。何况郡主也毫发无伤，但郡主鞭打三殿下，却是故意为之。我来的方向可不是密林，三殿下要是这样都能失手射中我，那他的骑术本事怕是白学。既然三殿下是失手，那我怎么就不能是失手，抽中了三殿下呢？你可是毫发无伤，我却被你伤了手臂。你当真以为父皇不会追究？什么？我受伤的头发就不是伤了？你这是强词夺理！这小白花真把自己当盘菜了，没看到四公主都学乖了，她还在那儿做作。这是我跟三殿下的恩怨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是啊，这灵玉大小姐姐还没进门，就一副三皇子内人的模样，要跟月溪郡主争辩。就算要讨个说法，要三皇子来吧。论身份，灵玉大小姐姐确实还不够格。宁初曦，你欺人太甚！三殿下要是觉得我欺人太甚，不妨我喊上我的父王，我们一起去陛下面前好好说道一番。唉，常言道，小的争不过就去找老的解决问题。三皇帝，参见殿下。
三殿下伤势如何呀？伤口要愈合了吗？你这一鞭子可是抽的解气？要不是怕理亏，我恨不得再抽上几鞭。总会有机会的。啊，那个金冠可贵了，忘了叫他赔。我赔给你。我以为你会怪我冲动行事。你记住，从今往后，再发生这样的事情，直接打回去便可。打不过的，就来找我，不用管后果如何。宁王府能保护你，太子府也能为你撑腰。大佬又帅了。走。陛下，不好了，陛下！有话直说。陛下，三皇子和岳西郡主打起来了。三皇子射了岳西郡主一箭，但是没射中。然后岳西郡主给了三皇子一鞭，然后那个太子殿下不知道怎么了。下去吧。诺。果然虎父无犬子，没想到闺女这么勇，不错不错。不对，小女顽劣伤了三皇子，还请陛下恕罪。爱卿多虑了，原本就是小孩子之间的一些小矛盾，啊，何罪之有啊？谢陛下体谅。无需多礼，坐下。老狐狸，如何治罪？因为你闺女打了我儿子，我儿子还没打过呢。我怎么感觉你今天十分紧张？实不相瞒，我从今早开始就有不好的预感。就是你之前让我多做防备的预感。嗯。怎么了？看来你的预感还挺准确。虽然听你的话做了些防备，没想到对方的手笔还挺大，来的人比我想象的多。那怎么办？没事，我让怀流先送你回去。他们的目标是我，对拦住你没有太大的兴趣。你脑子有病啊！本来对方人就多，你还想分散人手把我送出去？别担心，你先出去搬救兵也是一样，留在这里不安全。我知道你是为我好，但现在不是意气用事的时候。我们只有这么多人聚在一起，才会更安全。我给过你机会，以后无论生死，都别想再离开我身边了。拜托大佬，这么紧张的时候，你到底在笑什么呀？怀流，保护好郡主。
希儿，希儿。这床上躺的可是宁王府唯一的郡主，为太子殿下挡了一剑的救命恩人。上次还见他中毒后娇滴滴的唤殿下美人，可见与殿下关系匪浅。幸好，伤势虽重，却只是虚惊一场。这要是出个好歹，我怕是无颜……不对，没命面对太子殿下。小姐手里攥的这是什么？可否给本官瞧瞧？这不是……这是一种很少见的药材，既然是郡主获得，自然是归郡主所有。但该药材需尽快制作，才能保持药性不灭。本官可否先将药材取回，待制成后再交还郡主？说，郡主左胸口的剑石已经拔出，万幸的是这剑差了3分，没有命中要害，加上郡主身体一向康健，因此并未酿成大祸。那小女其他是否无恙啊？会不会留下后遗症啊？郡主今晚有可能会发热，但只要明天一早温度能降下来，也就没什么大碍。后续只要注意调养，不会留下后遗症的。太子殿下，请回吧，让太医也给你瞧瞧伤势。今日多谢王爷大驾，本宫这下回去了，明日再来探望郡主。臣发现射中郡主的那支剑石上虽然无毒，但却涂了一种复合的药汁。药汁？对，这种药汁是用各种草药研磨而成，对常人无害，但却会引发梦里醉的毒性。对手显然是有备而来，即使刺杀失败，只要殿下被这涂了药的剑伤到分毫，也会因梦里醉的毒性发作而死于非命。殿下，月溪郡主昏迷前，无意从那密林中的地上连根抓起了一株野花。臣再三确认，发现竟是我们一直寻而不得的隐炎花。最重要的是，这是拔除您身上梦里醉毒性所需要的最后一味药引。只是这最后一丝余毒最为顽固，贫道虽有法一试，但却少了一味草药。究竟是什么奇珍异宝，竟让大师都未曾寻到？隐炎花不仅稀有，还极难寻觅。这种草药虽然对生长环境不苛刻，但实在长得太过普通。不开花时与路边野草无异，开花后虽能辨认，但又和野花太过相像。最重要的是，隐炎花花期不定，只有在开花时采摘，才能保持药性。知道了，我会派人留意，至于找不找得到，按大师的话说，还得看天意。命定之人嘛。主子，陛下召见。宁王，朕很好奇啊，太子遇刺一事，众人皆不知。宁王是从何而知啊？还带了那么多护卫前去救人，莫非这是巧合？哎呀，不瞒陛下呀，这可不是什么巧合。微臣收到了希儿宁王府独有的信号，以为希儿有难，才带人去救希儿。没想到一病
救下了太子殿下呀。哦，郡主为了救太子舍身挡剑，这般情谊，朕和太子都会铭记于心。哎呀，陛下言重了，太子殿下乃是我国的储君，关乎着我们国家的根本呐。希儿只是做了每一个大理子民应该做的事情罢了。郡主和宁王府都立了大功，但是爱卿已经是封无可封啊，朕都不知道该如何赏赐你了。臣呢就不要什么赏赐了，但是臣呢想替希儿讨一个恩典。若是等希儿醒来，他要有什么心愿，再向陛下讨这个恩典了。朕允了。天子一诺，可比什么爵位实用多了。儿臣参见父皇。太子有伤在身，不必多礼。谢父皇。太子伤势如何？可严重吗？谢父皇关心。多亏了宁王相助，儿臣无甚大碍。这次幸得宁王的机敏，这才救了太子，其功甚大呀！哎呀，陛下言重了。太子遇刺一事，姿势体大，对凶手可有线索呀？陈捕的那些黑衣人呐，全都服毒自尽了，没有留下一个活口啊。可是，爱卿但说无妨。可是从为首的黑衣人身上搜到了这个。这是三皇。此等行刺之事，定是有人想要栽赃陷害儿臣。太子，你怎么看？儿臣相信三皇帝是被人冤枉的。这凶手不仅想行刺儿臣，还想让儿臣与三皇帝兄弟相残，扰乱我朝朝纲，还请父皇明察。陛下，这群行刺的黑衣人身上没有任何可以辨别身份的信息，被俘后更是全部服毒自尽。身上却独留这块令牌，的确蹊跷，望陛下明察。太子遇刺一案，交由大理寺与御史台联合侦办，务必捉拿凶手，以正视听。多谢父皇。都下去吧，太子留下。儿臣告退。微臣告退。现在只有你我二人，你老实跟朕讲，这事儿是不是你一个人做的？父皇不信儿臣。岳西郡主现在还昏迷不醒，若不是他舍命相救，想必现在躺在那里的便是儿臣。儿臣的确妒忌过三皇帝得宠，但也犯不着拿性命去诬陷他，还连累了岳西郡主。是不是儿臣就应该生死一项，不该回来拖惹着许多是非？你胡说！朕只是随口一问，哪有不信任你的？遇刺一事让你受委屈了，朕一定还你一个公道。谢父皇，儿臣相信父皇，但是儿臣还有个不情之请。讲。岳西郡主对儿臣有救命之恩，如今还尚未脱险。若是他有任何的损伤，儿臣想求取岳西郡主以报恩情，还请父皇恩准。此事容后再议吧。
只是一眼于世人间，山海万千不再鲜艳，我们在不知不觉间系上了红线，时间的线一起直面，再爱一遍，将化作风。初见他时，我只觉得他的气息能让我安定。穿越了人海苍茫，他的一颦一笑能让我感到愉悦。即便看过一切的名言，与他相处时，我方才觉得如同寻常人一般，十分自在。不论前无永恒或瞬间，不变改的叫做思念，想一直在你的身边到晚年。时间的线一起直面，滑落之前再爱一遍，像化作风痕。我这一生都在被放弃，被父后放弃，被母后放弃，被陈国公府放弃。我早就习惯了在关键时刻作为一个牺牲品被人放弃，而我依然最爱你的脸，回忆一幕幕不断浮现，不断蔓延。不论前无永恒或瞬间，不变改的叫做思念。原来我也可以是不被放弃，是可以被人坚定选择的。喵的，早知道中箭这么痛，说什么我都不会冲上前去的。小姐，太好了，您终于醒了！哎，温度也降下来了。我没事，太好了。疼，奴婢啊，现在就去告诉王爷啊！小美，郡主体温已经正常，伤口也没有发炎，已经脱离了危险。今后只要好好养伤，待伤口痊愈，就没有什么问题了。小兔崽子，你出息了是吧？都快给人挡箭了，你还要不要命了？老头子，我错了，下次不敢了。你还敢有下次？你就那么喜欢萧星恒那小子？喜欢他连命都不要了？我喜欢萧星恒有这么明显吗？都替人挡箭了，人还没有搞到手。干什么？我们宁王府的郡主可不比那小家碧玉，学什么暗恋呢、奉献呢？你喜欢了就上，搞到手再说嘛。我们刚刚讨论的好像不是这个吧？不是，老头子，你在说什么？那是太子，当朝太子搞到手，听
听起来怎么这么惊悚呢？太子怎么了？你还配不上一个太子了？就是，秀好像还挺有道理的哈。不行，好好养伤，这事儿交给为父替你操心。啊？搞定太子容易，搞定陛下可不简单呐。这事儿啊，我还得好好琢磨琢磨。哎，老头子，哎，小美，太子那边什么情况？你遇刺之后，陛下召集了大臣们，结果发现事情大概就是这样。那些刺客虽已都服毒自尽，不过王爷还是从一名刺客身上搜到了三皇子府的令牌。看来这次刺杀里面的水浑得很呢。对了，太子殿下昨夜可是绕过守卫，来小姐这里整整守了一夜，这剑没白打。美梦。你怎么进来的？翻墙进来的。啊？梅子。宁王府的护卫都是摆设吗？大白天的有人翻墙进来都不知道。小美呢？那丫头又被你收买了。你这婢女还挺机灵，挺有眼力劲儿的。一个两个都不走寻常路。怎么了？毕竟是第一次坠入爱河嘛，人家着实没有什么经验。什么？哎呀，你还没谢我呢。多谢月溪郡主救命之恩，小生无以为报。唯有，其实我没有帮你挡这一剑，你肯定也不会有事的。这救命之恩倒是严重了。那可不行，这可是实打实的救命之恩。如今你也知道，我并非身患宿疾，而是中毒了吧？月溪郡主昏迷前，无意从密林中的地上连根抓起了一株野花，发现竟是我们一直寻而不得的隐炎花。哇，这是神之手吧？不过莫有之人如何知晓你中毒之事啊？这不摆明了你那边出了内鬼吗？那你觉得这一次刺杀我的是萧雪？讲真哦，要不是知道这场刺杀是真的，
我都怀疑是你做的。你猜对了。那这一件刺杀是真的，令牌却是我放的。都被你急岔气了，疼死了。扯到伤口了，看看。我没事，我开玩笑的，我已经好了，真的。好。不过你什么时候放的？怀留在解决案中的弓箭手时，放在一个为首的弓箭手身上。萧旭现在被直接怀疑成幕后凶手，令牌遗落在现场，其他人也难免会怀疑是否有人在栽赃嫁祸。是你将令牌留下来的。你为何总是不信我？本宫只是不相信任何人罢了。哇，高，实在是高，这刺杀还真有可能是萧旭干的了。你收的这一件，必须让幕后之人付出代价。这话说的，跟个终极大反派似的。不过这世纪大乱斗的时候，反派们也都顾不上我了吧？我怎么觉得你心情好像挺不错？知道幕后凶手当然高兴了。不过你是有多招人恨啊？那两人居然不约而同的都想取你性命。所以要多谢月溪郡主，若不是你舍命相救，恐怕我已经命断魂销于此了。好说好说。萧星河，他这么惯着我，其实终归还是有那么一点点喜欢我的吧。不是说微园不是皇家重大活动不开园了吗？微园本就是我的私人之地，你想来的话，随时都可以。你今天怎么想带我来这里啊？怎么？你可以跟贺楼彻逛街，就不能同我一起逛微园？你这话说的不至于哈。这大佬怎么又攀比上了呢？太子殿下是不是有话想对我说？行。表哥。
雀月见过表哥，想必这位就是月溪郡主了吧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这微园是赏花的好去处，我想表哥定不会辜负此美景，便想偷偷来试试运气，看能不能偶遇表哥。果然，我今天运气不错。是吗？听闻郡主在秋寿时曾救下表哥的性命，今日一见，郡主果然乃巾帼之姿。雀月在此谢过郡主对表哥的救命之恩。我救下萧星恒，要他一个表妹谢什么谢？敢问小姐贵姓啊？忘了向郡主介绍，我姓白，名雀月，是殿下的表妹。叔公怜我自幼丧父，便将我接来郑国公府娇养。原来如此，我看你能随意进出太子私园，还以为小姐姓萧呢。郡主说笑了。主子，我先出去，你在这里等我。郡主是想当太子妃吗？与你何干？郡主可知表哥温润的面庞下狠毒的心肠吗？唉，他刀起刀落的样子，我都快看习惯了。看来郡主知道，我这表哥身体虽弱，但心怀远大抱负。郡主怎知他现在待你如此温柔，不是为了你父王30万的兵权呢？兵权？表哥早晚是问鼎天下之人，郡主若是想着他能一心对你像现在一样，那郡主可就是痴人说梦了。这皇室的爱情就像这些花，虽然绝美，但终将落入泥土，最终腐败成泥。届时表哥手握兵权，昔日的感情也将冷淡，而宫里的人也会越来越多。郡主觉得你除了宁王府的支持还有什么？可我至少还有宁王府的兵权作为依靠。白小姐有什么？郑国公府这一带没有女孩，我自9岁起被叔公接来府上娇养，一直以来就是为了以后当表哥的正妻所存在。表哥回来后，叔公一直想修复跟表哥的关系，表哥娶了我，就可以得到郑国公府的全力支持，是吗？我先知郡主救了表哥一命，表哥也有益于郡主，我甘愿将这正室之位让出。郡主也知道，表哥今后可能不止你一人，与其让那些不知深浅的女子得利，不如让我成为白家和表哥之间的羁绊。相信我，我会帮你扫除一切你不能出手的障碍，成为你坐稳正宫后位的绝佳助力。谢过白小姐的好意，不过我不太需要。我都不与你争这正室之位了，难道你还想一生一世一双人不成？我不像你，我呢不为别人而活。他若天子，君若无情，我便休。你疯了！这样看来，你是真的容不下我。那这正室之位还是换我来做吧。哼！怎么？
希儿，表哥，表哥！萧星河，你这都什么烂桃花？有的了。脚。没事，我们马上恢复。你什么烂桃花，真的服！嘴里嘟囔什么？萧星河，你混蛋！我混蛋。这里疼吗？疼。这里呢？不疼。只是脚踝关节错位，没有骨折。旧伤未愈，又添新伤。哎，都怪你！怪我，不该留你一个人在那儿的。是不是白雀月跟你说了什么？你那个好表妹，不知道从哪听来的消息，以为我们两家要联姻，估摸着是想清除我这个障碍。怪我活得太久，碍你们的眼。我知道白雀月是镇国公的人，可我好歹也是个郡主，不是？这面子，我宁王府肯定是要找回来的。别说我不给你面子啊！你放心，这件事我一定会给你个交代。而且你记着，在我这儿，没有人比你更重要。镇国公没有，镇国公府也没有。这话听着，怎么这么像告白来着？轻点儿。疼了？你安插在太子府的所有眼线，我已经全部处理了。之前一个不动，是看在舅舅的面子上，但是你不该将我的行程告诉白雀月，还给了他不应该有的妄想。你就是这么跟你外祖父说话的？正是因为你是我的外祖父，我还能站在这里跟你说话。翅膀硬了是吧？为了个女子，深更半夜来质问你的外祖父，是我直言，他可比你重要多了。岳西郡主背后有宁王府支持，又救了你一命。我不反对你娶她，但雀月本是白家为你准备的正妻，从小悉心教养，最适合你不过。现下殷月西郡主虽然不能成为正室，但你将她一并纳了便是。本宫的婚事，外祖父怕是做不了主。都是为了你好，已经顺了你的意，你还要如何？为了我好，为了我好，送我去刘国，
为了我好，对我不闻不问，究竟是为了我好，还是为了你自己？为了郑国公府好？说到底，你还是怨我当年送你去刘国为质。可我从不后悔当年的决定。那时的郑国公府没有了兵权，就是任人宰割的羔羊。是，牺牲一个外甥，减淡了圣上对你的猜忌，换来了郑国公府多年的安稳。这确实是一笔不错的交易。可是，母后的死，你也不后悔吗？你母后太过柔弱，她不适合那个尔虞我诈的地方。她不适合，别忘了，是你亲手将她送到那个吃人的地方。你还是在怨我。少时怨过，但现在我不怨了。如果你害怕我因此报复郑国公府，那你大可放心，只要你郑国公府安分守己，看在母后和舅舅的面子上，您最在乎的那些东西不会改变，郑国公府也会荣光不倒。但是其他的东西，你就别想了。白家不会再出一个皇后，皇室也不可能再出一个白家血脉的孩子。你别妄想了。表哥，表哥，你是不是跟叔公说了什么？是不是岳西郡主说了什么？我没有，表哥，我真的没有。你不该挑衅他的。表哥，我从9岁的时候就知道将来要嫁给你，这些年我也一直为可以做好你的妻子而努力。我听叔公说你要娶岳西郡主，我没有想要跟他争什么，我可以不要名分的。在我这里，至始至终都只有他一个人。燕姐姐，哎，木木，我听人说太子把魏源封人10里都给封了，还扬言往后只对你一人开放，是真的假的？哼，好你个木木，借着探病的幌子来挖料的吧？宁姐姐，你有所不知，我们京城往事距离萧关还差点火候。还差多少火候啊？就差你和太子。嘿嘿，那你问吧。你喜欢太子殿下吗？你这一上来就整送命题啊！哎呀，我的好姐姐，求求你了，说嘛！说嘛说嘛！哎呀，萧星恒跟我不一样，他是储君，今后更是天子。普通人尚且对3妻4妾习以为常，更何况久居高位的太子啊！那也不影响你喜欢他呀。那我也不想因为所谓的爱情，将后半生都葬送在争宠夺利的后宫中，再深的感情也会被消磨干净的。我就是条咸鱼，没什么理想抱负，每天呢就想吃吃喝喝，逍遥度日，快意一生。可是萧星恒却是我计划外的，令我无法抗拒的意外。
哎呀，好烦呐！谈个恋爱怎么这么烦？大半夜叹什么气？哎，真是个塑料闺蜜。这大半夜的，你来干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？你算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？一会儿可能会有点疼，你忍着点。啊？萧敬腾，你疯了！还疼吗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疼。我轻一点。这几天，胸口不要沾水，免得伤口发炎。这是什么花？鸢尾花。鸢尾。所以，你大半夜过来，就是强制给我纹了一朵鸢尾，什么意思啊？你知道鸢尾的含义吗？我怎么知道？这是你为我留下的疤，我不希望它在你身上留下丑陋的印记，所以我帮你改了一下。你清高，你完美主义，你在我身上搞了个刺青，你咋不在自己身上也搞一个呢？鸢尾，寓意至死不渝的爱和苏轼的情人，此生不负，来世不忘。他是他命定的爱人。发了，这次的校官非我莫属。白秋月的事情，我很抱歉，不会有下次了。提他干嘛呀？好好的心情又被破坏了。还有，不要想太多。
你是最重要的。结局如何，走下去就知道了。半路纠结，不过是徒增烦恼。肖星豪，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喜欢我的呀？怎么突然这么问？不是我想知道的哈，是木木想知道，是他想知道。你闭嘴，姬兰公主，我刚刚进出关里容貌，论相貌，你不过姿色平平；论德行，显然德行有亏。你不过是降国树公主，是谁给你的勇气，有胆子对我国储君指指点点？你照照镜子，你配吗？啊，没了，就这。就像原本你被人误会，一点也不难过，突然有人帮你解释，才会觉得委屈。这时候，你就想告诉全世界，你看，其实有人知道，你没有错。肖星豪，你永远胜过别人，至少在我这儿。别太骄傲，还是有很多缺点的。我缺点很多吗？多啊，像天上的星星一样多。那优点呢？像太阳一样少。那你为什么喜欢我？因为太阳一出来，星星就都没了。所以，希儿，你也喜欢我，对吗？这题超纲了，下次来。慧口大师说，明日梦里醉的解药便可以做出来了。明日，那我陪你去啊。好。你别看我，看星星。系上了红线，时间的线一起直面，花落之间再爱一遍。你看，那是最亮的北斗七星。你看星星。